我想买榴莲，我一会儿看水果店有没有。哦，前面有水果店，我去富国街，然后抽一位好朋友。为啥没有网了？好了，抽什么？我他妈脚好疼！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我脚是不是破了。操你妈！我昨天新买的拖鞋，妈有点勒脚。抽什么？抽榴莲。我刚骂人不会被逼累吧，兄弟？老实人呢？快去艾特老实人，他说要把他49.几万的金豆全部送给我，快！我怎么是给人两口子？还有他的朋友们好吗？还有妮妮要结婚的那些伴郎们好吗？他们全部讨好我，不然到时候婚礼现场啊会被我折磨死的。嗯，他俩在一块儿，根本都不像他那样个样。没有举报不会是吗？哎，谢谢谢谢小王老师送的虎粮。你今天怎么没有去约会？怎么没有去给你女朋友买好吃的甜品？因为这边没得人行道，马上就有了。看我又来到了那天的喜茶。对，才剪呢，前两天把头发剪了。你的浪我不想往这边走，上次在这边信号就不好。谁去给我把老实人喊过来？操他哥！哎，我要买个云台，感觉好累呀！我那天就举了很久，之后那个手到家都抖。你哥有病是吧？这个说我女流氓的，这个给他5分钟。哎，这边今天没有唱歌的。哎，算了，从这儿走吧，说不定能碰见帅气的小哥哥呢。那你给我买季鹏飞。老实人自己说的，是老实人自己说的，又不是我说的。谢谢碎影送的血瓶。爱美之心，人皆有之。你们想看帅哥，凭什么我不能看？不是，你们天天，今天那个群都打起来了，因为要不要进妹妹群，要不要进女水友的群？那什么链宝老实人都你妈锤起来了，太牛了，都疯狂骗人。今天我同事说我长那个房东的猫里面那个主唱，妈哪里像，一点也不像，抽象真是。我看到一个小帅哥，哎，小王，我看一下他那个摩托车牌是多少，帮我找一下他的微信去取。等一下，我回去看一下。
太鸡巴帅了，看呀 A0240， 快去你那个摩托车群给我看一下 A0240 车牌号，火速找到他的微信。今天没带感情货来了。人呢？还在不在？不在，我给你发微信。哦，快快快！谢谢。快 ，A0240， 火速。怎么回事啊？对呀。但是我不知道那个车是不是他不在，那我要不然回去要个微信。哎，他就这样错过我了，真是遗憾，这样错过我了，这就是没有缘分吧？可能没关系，再去寻找我的下一个缘分。那我又没有在街上找别人要过微信，多不好意思呀。那脚丫子疼，不敢要，害羞。万一他不给，那我岂不是直接拉垮？网络一线牵，珍惜这道缘，兄弟们。你们刚才没看到吗？我有一说一，真的挺帅的，除了感觉个子有点矮，是挺帅的。要小姐姐微信，那要谁？我给你发，我他妈号里就是小姐姐小妹妹多。给你们看看徐州最大气的吧。不过他这个二楼好像在装修，不知道装好了没。好吧，我这挺正常的。不卡吧？卡吗？去什么大贡？去人家家，我才不去大贡呢，大贡里面有坏人，我不想看见的人我才不要去呢，有狗男女，哼。你住在那边，你住那个街。你超过他。那你超过他，超你妹呀。啊，这个为什么感觉这个画质这么渣？可惜。怎么设置？开播画质，换成蓝光了。我切成蓝光了。你们那边有没有好一点？我把那个画质切成蓝光了。季鹏飞能不能给我买台新手机？我把这个折现给你。大家这么多年朋友了，关系这么好，是不是？看什么脸？那天不是看过了？哪能天天给你们看？一个月看一次就行了。给我买，原来给我买，快，季鹏飞，给我买。
化妆了呀？哟，这不是那个。行，那你把你的12寄给我，快点。我把我的 iPhone 11寄给你。跟你说，这边有很多小男孩小女孩就喜欢在这边蹲着。没有，这是金地，我在市中心，我去嘉禾街。等一下，手机响了，看看是谁，看看是哪个小可爱。没蹲着，我在那个啥，看微信去了。就不跟你说，你的，哎呀，我操，差点摔倒了。牛送的。绿灯，两个人吃的，还有13秒。妈的！你今天不没看完吗？啊，没看完，就这了。哎，个屁！会。哎，差一点就没过来。是椰子的那个傻逼，每天都有这种傻逼。椰子的那个拖鞋也太丑了。我这个就是阿迪屌丝的那个很便宜的200多块的那个最经典的那一个，穿一个夏天。刮风下雨的，这里晚上好黑呀。29吧，好像是。那我还有5块钱两件的 T 恤呢，你怎么不说的？这鞋天天穿，肯定要买一双。昨天我们一起去团购拖鞋，我和我同事还有他对象，我们几个人一起去买拖鞋，那个雨实在是太大了，因为那上面太黑了，那我上去我就关了。黢黑，兄弟们，眼线都没了，头发越来越绿了。好了，看见了吧？切回去了。我跟你说，最近去哪儿又都要看那个健康码，然后也要戴口罩，也要干嘛干嘛，好危险。我快到了，没有，这边还好，我马上就去那个。
嘴巴上好油，哎呀，刚才没有擦干净。我现在去找他，我现在去找他。啊，那里有柯基，好可爱。这个车也好可爱呀。这个狗，该溜子，没看见我同事刚才进来跟我说了。他说我是该溜子，你们知道什么叫该溜子？对，就是街溜子的意思。街溜子就是该溜子。吃完饭撑死了，然后我现在最抽象的是我要去吃螃蟹和生蚝、竹节虾以及什么什么，看啥有啥好看的。就是很黑呀，就是很黑呀。这里亮吧，公交车牌。刮头刮脑，刮头刮脑。哎，好累呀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徐州第一中学，就有百年了吧，这个学校有100多年了，就很古老，有钱人上的学校。大晚上出门开车就没那意思，就没那味儿了，就没那味儿了，兄弟们。吃多了呀 ，A 瓜，我叫 C 瓜好吗？是我 A 瓜的都是没有见过我的，真的。想跟你们讲，他妈的前面这个有一个男的牵着一个女的走在这个黝黑的小路上，能看到呀？为什么看不到？这两个街溜子搁这干啥呢？他妈的，亲，我让你俩给我亲，好好的给我亲。他俩都搁那儿亲上了，然后我就很故意的大声的咳嗽了一下，破坏了他们的好事，哈哈哈哈哈哈。他俩今天必分手，他俩今天必分手。嫉妒什么？我有什么好嫉妒？我又不是没有人疼，没有人爱，我有什么好嫉妒的？又有人给我发微信了，让我看试试。不抽了，直播间抽的都不大行，没啥意思。等什么时候啊？我正儿八经去给你们参加一个那种万人相亲会。等我。Coco
不热，我今天在家都没有开空调睡觉的时候。脖子上咋了？脖子上啥也没有，好吗？说什么呢？妈的，我脖子上啥也没有，真的。哼。我操，这边好多人。快来找我干什么？怎么没有头了？看图。对啊，我脖子上有一个痣，这边有个狗的聚会，哇，好多狗，好可爱呀、啊！爱了，兄弟们，这狗好可爱呀、啊！我想看一会儿。阿迪屌丝，我养了呀。猫在家，狗在家，瓜在外面。A 瓜行吧，你说我是 A， 我就是 A。云宝帅，阿妈呀，这个 ID 也太可爱了。啊，我信了你的邪，那你给我买双你说的那种阿迪的拖鞋，我反正我这一双那个售货员没跟我讲有这功能。个逼的累死，就是明明是 C 瓜，怎么能是 A 瓜呢？啊，我好累呀、啊！我估计再过五分钟我就关了，前面就到了。噔噔噔噔噔噔！我。出门的时候，今天是我同事骑电动车带我出来的。他是因为我们俩住的离得很近，就50米吧。然后，对，我今天穿了一身黑，失误了，穿了个紧身的短袖，有点就是阻碍我吃东西了刚才。这是一个小学，叫光荣巷小学。谁想来抓我，可以来抓我，兄弟们。早饭，我累死了。这个砍人这个东西吧，操李哥，砍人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就是为什么我一直没有进步？我今天还和小村姑在聊这个问题，我说大家现在都玩得很好，她说对，我说哎，我说就我没有进步，她说是的。这个拖鞋不满大街都是吗？拖鞋不是满大街都是吗，兄弟们？这他妈是拖鞋，谢谢橘子皮送的充电宝。谢谢橘子皮送的充电宝。你今天复习的怎么样，皮桑？
我本来也不紧张，是他们谢谢 Miss Fa 送的一个粉丝牌。谢谢 Miss Fa 送的好多好多个粉丝牌，谢谢老板。我上不上泰国的？嗨，老板，我上不上泰国的？我不会接。谢谢谢谢 Miss Fa 送的粉丝牌，老板大气。老板有钱，老板夜夜笙歌。这哪有药店？喂、啊，哎呦我操！喂、啊，喂、啊，喂、啊。这是在夜跑，有没有声音？举日皮，有逼吹口哨，他妈有狗，有人吗？我他妈现在都不知道，我现在去药店，要给我这备孕的姐妹买验孕棒去。没有5公里。这他妈这儿哪有药店呀？开什么玩笑？这哪有药店呀？不对，我对这儿很熟的，但是我不知道这边有药店。就是为什么不用美团外卖呢？对面有点远。别动啊，我来给他打个发个信息。你没有给我打电话。我要跟你们说再见了，我到了，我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我要先这样放一会儿，不然一会儿那个什么，卡到我的瓜脸上，我要在这儿定一会儿，不然那个直播间那很尴尬的。